我去，怎么有台这么帅的车？是谁的？不会是我的吧？隔了那么久没更新，就是因为弄了个超级无敌爆炸帅的涂装。这个涂装花费我2个月的时间，最终呈现效果。那我现在是在深圳的国际会展中心酷咖show这里，大家3月20到22号都可以来看到我的车，还有这么大堆的碰车可以给大家看。那我现在就要收拾一下，把它放在这里，然后我回佛山了，拜拜。拜拜了，小蜜蜂，不对，是小红蜂。